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易。啊，今天做一个那个 vivo U3X 的这个手机的开箱视频吧。这是年前买了这个手机，本来说母亲的手机坏了，她那手机现在毛病挺多，老了，手机也老了，我给她买个新手机。给他换一下吧，结果现在这个疫情弄来，也没法给他送。先拆开看一下吧。这是它的外壳，写着 U3X，它是5000毫安的大电池，电池续航能力更长。然后的话，这是一个二维码。扫描下载这个 vivo 互传，可以把那个老手机上的那个程序传到那个这个新手机上。高通骁龙8核处理器，但具体是多少我还没看，给大家看。先看一下，开开盖儿，里边这是配件，应该是，这是手机。这是充电线，这是它的充电头。充电头是支持快充的，应该是。线是普通的这种 USB，标准的那个手机 USB 接口。然后这是它的外观，咦，这卡着了，整体做工感觉还行吧，看着挺漂亮。这是那个插喇叭、插耳机的口，音频口这是。后置是两个摄像头，有个广角摄像头，好像是有一个。这是那个指纹。前置摄像头，这是他带的一个手机壳，第一开始最早买的，那个天猫过年搞活动买了一个那个畅享91。那个华为的那个手机，他那个手机的话没带个手机壳，有点想不中，把那个退了。而且他那个旧了，好像上面有灰尘，感觉人使过了很。就买了个 vivo X3，U X3，整体看上去非常的高大上啊。这是他的手机壳。有手机壳，好处就是保护手机。之前母亲的手机就是好几回都是掉地上，没有手机壳保护，掉地上屏都给摔碎了。
所以说呢，我比较喜欢维吾尔的话，让这个原厂带的这个手机壳，最起码对它有个保护。我开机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开机到这儿，选择简体中文，点同意，然后跳过，下一步，先跳过吧，因为到时候接上父母的手机的话，再给他跳过，下一步。跳过，这是微软自己研发的那个系统，OS，这是 FUNTOUCH，OS 欢迎使用，点上开始使用。这算是一个开机引导吧。一个说明书吧，就算是。这是它这个系统比较干净吧，反正都是些常用软件，京东啊、支付宝啊、百度地图、微信、QQ，哎，为啥没有 QQ 呢？没事，反正 QQ 用的也少。这是它的前置摄像头。后置摄像头是，这是它前置摄像头，感觉还行吧。录像、拍照、AI、全景、专业。好，就这样吧。哎呀，今天的风也不小，但是相对于昨天来说要小许多了。而且的话，今天的天气云彩没很多，不能说万里无云吧，但是天上基本上看上去都是蓝天。去买了点苹果、香蕉，还买了点土豆。哎呀，也不知道买点啥。这蔬菜反正也不能说特别全吧，但是小店里边基本上都有。哎呀，然后的话，刚才去给顺丰发了一个快递，之前客户发过来说机子蓝屏那个机子，给他发过去，他这个。白天也催的，让我赶快给他发过去。
戴着口罩确实是正常活动还行，稍微剧烈点的运动就上不来气儿。哎呀，就这吧。